这个给大家看来就是肿瘤型的钙化啊，这钙化很大，对吧？一个大块状的，周边呢还有什么软组织啊，软组织的迷走影，这是一个 CT 的平扫的图啊。另外呢还有什么老实扩大，对不对啊？我们刚才前面可以看到，你看了这些钙化都不会引起其他的啊，其他的一些间接间接真相。那这个呢就你看他把这个侧老师与侧老师之间有个什么孔啊？有个孟氏孔啊，有个孟氏孔之间啊，又可以交通。那这个呢，正好在这个是透明格啊，中间这个是侧老师之间呢是透明格。那这个地方呢，把这个孔堵住了，那这两个老师啊，里面的老积液就出不来啊，出不来就会扩大啊。另外还有一个种很重要的真相呢，就是占位针啊，你们书上叫占位针，还有可以叫占位效应啊。所谓什么叫占位针啊？这个很重要啊，这个很重要。比如颅脑，在颅脑呢，就是颅脑对颅脑来讲，它的就是容量呢，容积呢是有一定的，因为什么？受颅骨的限制啊，受颅骨是一个颅腔，对吧？受限制，里面呢只要有多出一个东西，它就会引起其他的地方呢，肯定要会把其他东西挤到边上，它要压缩，它才能够在里面存在，对不对啊？它肯定这样子呢，就会引起一系列的变化。那就是颅内的病变，比如肿瘤，对吧？肿瘤是一个长的是一个新生物，对吧？血管性的，比如出血、脑出血，有个血肿，对吧？也可以是一个东西啊，也是一个有一定体积的一个物质。还有呢，就是感染病呢，就是引起了，比如说前面我们看的脓肿，对吧？脓肿都可以的啊，所导致的颅内正常结构离开了原位置的现象，就叫做占位针啊，占位针啊。你比如我们前面看的脑脓肿啊，导致的就是侧老师大脑联移位，这就是显示的占位真相啊，占位真相啊。占位真相呢可以有这以下这些很多的病变啊引起。我们后面呢所讲的一些脑子里面的一些病变呢，我们还会讲到占位真啊，经常提到这个占位真相啊，占位真相。这呢一张图呢，是一个是磁共振的啊，磁共振的图啊，磁共振图，一个是T1 加权图像上的啊，一个是就是 T2 加权图像上面的图像。我们可以看到 T1 加权图像可以看到左侧裂叶呢有一个低信号的啊，低信号的不规则的低信号病灶啊，低信号病灶跟对侧比啊，你跟对侧一比，你看到了外侧裂比对侧呢要小啊。还有呢脑沟，你看了这边上的脑沟啊，它因为它肿胀嘛，它一肿胀这些脑沟啊都会变少或者变平变小。另外呢这个三老师这样的中线结构，你看了往这边一偏，往右侧偏啊，这样的大脑联的整个的这个中线的这个大脑联这样的结构，你看了整个半球的这边左靠右侧的组织都会向右侧偏。那这个T2加权图像上面，你可以看到这些病变啊，病变的范围啊，大致的范围。同样，你可以看到这些受压的脑室，还有中线结构，都看到移位啊。你看这边呢，有很多的这些高信号的脑沟啊，在这边呢，看上去呢，都在这边相对来讲就比较少一点，那、啊、就比较少一点。这个呢，就是说它的占位真相啊，占位真相。那这个地方占位真相。病变箭头所指的这个在颅板的颅骨内板的下方啊，下方的这地方呢有一个新月形的低密度影。那这里面可以看到呢侧老师，你看了它的透明格本来是在跟这个大脑联是一致的，对吧？是一条线上面，你看了明显的向这边移位，对吧？这说明它占位真相特别明显。此外呢这个白质啊都是密度呢比对侧都比较低啊，那皮层呢更不用说，对吧？皮层都比较低，这说明它周边呢是水肿啊，水肿。这个占位真相很明显啊，很明显。这是一个就是硬膜下的血肿啊，血肿造成的啊。啊，前面我们讲了就是那个基本真相，我们讲过了。那下面呢，我们就开始学习呢，就是疾病啊。前面的基本正常的解剖和基本真相呢。如果要是掌握了以后呢，对这些病变，下面我们讲的这些病变呢，就是认识了和就是诊断呢，就比较容易一点，那就比较容易一点。因为这些病变的真相都会在这些基本病变当中体现，那
都会体现。脑肿瘤里面我们主要讲三个啊，因为大家呢就是啊课程多，我们不可能就是讲的很多，对吧，也不可能讲的很多。一个呢是心肌细胞瘤，第二个是脑膜瘤，第三个是转移瘤。你们课本上面就只有一个心肌细胞瘤是吧，但是按照教学大纲呢，就是还有就是我们就是开的教学会议的要求呢，跟临床工作呢关系密切的呢，还是要求我们要讲的就是一个心肌细胞瘤，还有一个脑膜瘤和转移瘤，必须要讲，那必须要讲。那第一个呢就是讲一下就是心肌细胞瘤，那心肌细胞瘤。啊，临床及病理不是我们的重点，对吧，我们主要是看影像，那这里面呢但是呢临床影像诊断是离不开临床的，那我们经常要讲要结合临床。如果你要是去掉临床这一块，仅仅是影像来诊断，往往呢就是很多疾病呢就没办法去诊断啊，或者呢是误诊，或者是啊误诊，经常造成误诊。所以呢大家一定要影像要结合临床啊，所以呢在学习影像的时候，那个临床呢及病理呢往往都要很熟悉啊，要掌握，因为我们这些病变呢都是要根据这个来的啊，根据要结合的临床才能够进行正确的诊断。这个你们在讲诊断原则的时候呢都应该是讲过的，对吧。那心肌细胞瘤是脑子里面最常见的，那如果你拿到片子上面，首先想到的如果是肿瘤的话，首先要想到这个瘤啊，心肌细胞瘤。如果其他的要是排除了这个瘤，才能想其他的肿瘤啊。因为什么呢，这个肿瘤在脑肿瘤里面占到 40% 到 50% 啊。那 40% 到 50% 的就是胶质瘤啊，胶质瘤在脑子里面占到 40% 到 50%。那这个 70% 的胶质瘤呢又是心肌细胞瘤，所以呢心肌细胞瘤是最常见的啊，是最常见的。其中呢就是 75% 的这个胶质就是心肌细胞瘤啊是恶性的啊，恶性的都是二级到四级啊以上的啊，二级到四级啊，一级来讲呢我们是一般来讲是比较是考虑是良性的，但是呢大部分的胶质瘤都是就是心肌细胞瘤都是恶性的啊，恶性的。这种病呢就是常常呢年龄呢任何年龄都可以发生，但是呢就是它的一个年龄组呢二十岁，这些统计啊，二十岁到四十岁是最为常见的啊，最为常见的。临床症状主要体征呢主要是以癫痫啊，癫痫来的啊，癫痫啊，癫痫发作的时候进来。还有呢就头痛，还有或者呢其他的颅高压症状。因为什么呢，它有是肿瘤嘛，它就有占位效应，它就会引起的颅内压增高，就会出现症状。成人来讲，这就根据年龄了，成人来讲一般见于大脑半球啊，就在目上，我们前面讲的小脑目以上就是大脑半球啊，比较多见。儿童呢是见于小脑半球啊，小脑半球，儿童来讲小脑半球就是在后颅澳比较多见一点。这个年龄的区分啊，年龄上面呢就是发生的概率啊，概率来讲小儿在小脑比较多，半球比较多见一点。还有呢就是丘脑、脑干啊，我们前面都给大家介绍这些结构啊，还有胼胝体啊，胼胝体都是比较多见的啊，多见。相对来讲呢就是比这些部位呢就少见一点啊，但是呢这些地方呢也是对这个肿瘤来讲，这个肿瘤常见啊，这个地方这些部位的发生的来讲呢也就是比其他肿瘤来讲就多见一点啊。分级，这是病理的分级啊，是一级呢是为良性的啊，二三级的二四级啊是为恶性的啊，是这么分的。我们在影像上面来讲良性的来讲一般呢还可以分一下，二到四级从影像的角度来讲不能够截然的区分啊，截然区分只能够提示了它是恶性的啊，是恶性的。不可能讲这种影像特征肯定是二级，那种影像是三级，那种影像另外一种影像是四级，不可能是这样的啊，不然这样。那这个恶性度增高以后呢，肿瘤的囊变、坏死还有钙化和出血这样的发生的概率呢就会升高，那就会升高。肿瘤的水肿呢也就很明显啊，因为恶性度的增高以后它水肿呢就更明显啊。肿瘤的血管啊，血管呢就是也会增多，那这个增多呢一般来讲都是在周边啊，周边的多。如果你要是进行肿瘤血管的染色以后，你就会发现这些的肿瘤血管呢就是寄缩，往比就是随着恶性度的增高，它的血管缩寄缩就会明显的增加啊，明显的增加。那你知道了这些临床和这些病理的特点以后呢，基本上呢就是它的影像学表现也就是在这些就是围绕着这些病理改变啊。
啊 CT 表现上面，一级肿瘤都为低密度的啊，低密度的水肿呢不是很明显啊，跟周边的分界呢有的呢比较清楚，有的呢是不是太清楚啊，不是太清楚。那二到四级的，那就是密度呢常常呢为稍高密度、混杂密度，或者呢是坏死囊面以后呢有囊性的病灶。另外呢就是在坏死的囊壁上面可以出现一个实性的结节状的软组织，那就是壁结节啊，壁结节，这个对它诊断呢是很重要的啊，很重要的。边界呢一般是不清的啊，水肿比较明显，占位效应呢也是很明显的。恶性的就是胶质瘤里面呢，就是心肌细胞里面呢可以出现一些钙化啊，简称钙化，它有一定的发生率，但是发生率呢还是比较低的啊。瘤内可以出现出血啊，肿瘤性的出血啊，肿瘤性出血或者伴有脑出血啊。增强检查以后呢，一级的肿瘤一般的来讲是没有强化的啊，一级肿瘤强化，这为什么呢？就是说它的血脑屏障可能呢还没有完全受到破坏啊，没有受到破坏，它就强化的就没有什么强化。恶性度越高，肿瘤呢就是强化了就比较明显啊，就比较明显。这时候呢它破坏了就是血脑屏障啊，血脑屏障。强化的方式一个呢是多是以环状啊，是边缘强化，环形强化是最多见的。形态和厚度啊都是不一样的啊，可以成于那个边缘呢，可以它的厚度有的地方可以厚，有的地方可以薄啊，可以薄。可以出现了壁结节呢，它一般来讲都是强化的明显啊，都是强化比较明显。还有呢，强化可以出现一种弥漫性的肿瘤整个强化啊，整个强化，或者呢肿瘤呢成一个结节状的强化啊，结节状强化。这呢我们可以大家可以看一下图啊。这两幅图呢，左边呢是 CT 的平扫图像，右侧呢是 CT 的增强图像啊，增强图像。大家看到增强图像以后是什么？看到大脑帘明显的强化啊，大脑帘这个就是提示强化很明显啊，很明显。这是增强图像，那增强图像，那这个里面相比较的，它大脑帘强，没有密度没那么高，是吧？没那么高。那这时候我们可以看到箭头所指的地方，左侧额叶看到一个片状的低密度影啊，低密度影，边界呢不是很清楚啊，不是很清楚啊。增强以后没有什么强化啊，跟它对比一下，你可以测一下 CT 值啊，没有什么强化。那我们在CT 上面呢，就是测它的 CT 值，一般来讲起码你要高于10个公分以上，10个 HU 单位以上。为什么？它机器有时候有噪声的，噪声的时候它的波动呢可能也有10个，正负10，所以你要高于10以上我们才提示它可能有一点强化啊，才有点强化。那这个呢测 CT 值估计恐怕之间相差不会到10个 HU 啊，就没有什么强化啊，没有什么强化。这个呢，再一个呢，你看到大脑帘的移位不是太明显，对吧？这个真相占位真相不是很明显啊，不是很明显。啊，这个呢就是心肌细胞瘤的，就是比较高级别的啊，四级。那这里可以看到左侧的丁枕叶啊，丁枕叶这地方呢可以看到一个低密度影啊，低密度影。那低密度影呢这个密度呢相对来讲比较均匀啊，那在这个边上呢还有一个比这个低密度要高一点的，跟大脑实质一样的等密度的啊一个结节啊，结节。那增强以后呢，那 CT 看到图像上看到这个病变呢，可以看到什么？边缘跟这边比是有强化的啊，是有强化的。另外呢这个壁结节你看了明显的强化啊，明显的强化。你见到这种肿瘤的话，如果这个病人如果在这个年龄范围上20到40岁左右，这时候呢你要首先要想到这个心肌细胞瘤。那如果要是年龄比较大的，比如60多岁的病人，这时候呢除了心肌细胞瘤以外，你还要想到什么？转移性肿瘤啊。在年龄比较大的时候呢，转移瘤跟心肌细胞瘤你都要，转移瘤呢你可能要放在前面啊，放在前面考虑。如果他身体上没，如果有其他的原发肿瘤的病史，那诊断呢就成立了。如果没有原发病史，没有原发肿瘤的病史，那这时候呢你要注意这两个肿瘤要进行鉴别。那往往呢他们的表现，影像学上表现呢是会有些表现是真相是重叠的啊，鉴别起来比较困难啊，比较困难。如果你要是看到仅仅它是因为头颅的病变来进行检查的时候发现这种真相的话，如果是老年的病人，你一定要注意这两种肿瘤鉴别，这时候呢就要积极的寻找原发的病灶啊，原发病灶。除了原发病灶以后，你才能考虑到第二个诊断是心肌细胞瘤啊，心肌细胞瘤。
如果在年轻人的话，这个呢首先要考虑心情细胞瘤啊，心情细胞瘤，对吧？这都是它的真相啊，真相要一定要结合的临床来讲啊。前面讲的是 CT 表现，那下面的磁共振表现呢，大体的呢就是一致的，只不过呢它在信号上面呢会有一些差别，那、啊、会有差别啊，有差别。一级的，一般来讲 T1 加强图像是低信号 ，T2 加强是高信号啊。这后面的呢跟前面的 CT 是一样的，那、啊、是一样的。二三级呢，二到四级呢，它肿瘤的信号，它密度上面也是混杂密度，那这个信号呢也是混杂信号。狼性，它的前面的是狼性的信号，那这个在磁共振上面，狼性信号就更那狼性密度啊，这个在狼性信号上面表现的就是更清楚啊，更清楚。同样，水肿、占位真相都很明显，那、啊、都很明显。钙化，那在心肌细胞瘤里面，如果出现钙化，CT 上面很容易显示，但是在磁共振上面是对钙化显示不敏感啊，不敏感。所以呢，要是想看看肿瘤有没有钙化，帮助你来诊断的话，你还是要做个 CT 啊，做个 CT。那磁共振呢，在钙化显示是不太好的，这在你们在其他的章节里面的病变里面呢，可能也会提到这样的。同样，它在颅脑诊断里面也是这样的啊，也是这样，这是它的局限性啊。瘤类呢可以出血啊，出血呢就是磁共振对出血比较敏感啊，比较敏感。增强检查是跟 CT 是一样的，那、啊、是一样的啊，效果是一样的，强化方式都是一样的啊。啊，这地方可以看到，一个是磁共振的左侧的是磁共振的平扫，右侧的是磁共振的平扫的 T1 加权图像，右侧的是磁共振 T2 加权图像啊，加权图像可以看到右左侧额叶有一个片状的啊，片状的就是低信号在 T1 加权图像上 ，T2 加权图像上面啊是一个。高信号，那高信号边界呢比较清楚啊，边界比较清楚，占位真相不明显啊。啊，增强以后，这是一个冠状位的，那、啊、冠状位的就是增强图像啊，增强图像你可以看到，这大脑帘，那、啊、大脑帘一般来讲在磁共振上面比较低，信号比较低啊，比较低，这时候呢它强化了，那、啊、这肿瘤呢这一块肿瘤呢就没有明显强化，那、啊、就没有明显强化。这是另外一个病例啊，病例。左侧的这个 T1 加权图像上面可以看到什么？裂叶，在裂叶上面可以看到一个低信号的影子啊，一大片低信号影子。此外呢，这个地方可以看到一个什么稍微高一点的信号啊，有可能是出血啊，也有可能呢是钙化啊，都有可能啊，因为钙化的就是它的信号比较复杂啊，比较复杂。在这个边上还有一个低密度影子啊。这个边上这个影子啊，这个呢是裂角啊，就是侧老师的裂角啊，是侧老师的裂角。以后呢我在后面图还可以大家可以看的。那这个呢边界不是太清楚啊，不是太清楚啊，不是太清楚。然后呢这一侧的对侧的这个后角显示的很清楚，对不对啊？啊，左侧的后角呢就看不到了。